我叫全瑞，来自巴基斯坦。现在我在河南郑州上学。我在巴基斯坦看过了功夫的电影，李连杰、成龙、李小龙，他们是太厉害了。今天我来少林寺，我的师傅在哪里？师傅，师傅。在喊我呀！哇塞，师傅，可以教我吗？我现在教你最基本的一个功夫——马步桩。别看我的三宝师傅才4岁半，他可是已经学武2年多了。据说他2岁的时候就已经会打拳了。手放腰间 OK， 好了吗？这样平着，13、14。好了，够了，够了。我现在教你第2个基本功——压腿。就这样吗？嗯，就这样。好了，我的天啊，不可以啊！在他的耐心指点下，我终于学会了简单动作。来吧，展示。我师傅的师傅实验店师傅就告诉我，少林功夫可是最早一批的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在少林可不仅仅只有功夫，少林功夫是第一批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咱们整体这个少林寺的建筑加上我们的文化，也是世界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少林功夫它其实不单单是包含了这个拳脚功夫，那么最主要是什么呀？少林寺它是禅宗的发源地，是吧？少林寺有禅，有武，有仪，有那么我们的建筑，有我们的碑刻等等，它有我们的传承谱系，形成了现在的我们这个综合的文化体制，也是更是我们走向世界的一个文化名片。三宝师傅刚才就告诉我，要想了解少林，也一定要更多的了解少林的文化。